公尺变3.1啊。啊，对。但是我讲。啊，这已经先扣起来。嘿，先扣起来。伊安，内面这栋门口，内面这栋开真正空一半呀。个摆在。因为咱济南乡遮这条关景街尤其咱这条细条巷出入敢若1米宽尔加骑脚车是奥多摆勉强会当过。啊，毋过有当时若发生有事故的时阵火灾也是安怎会较无方便。啊，所以阮就甲退缩2米或者车甚至车拢会当过安尼啊。保护着咱遮住户遮有无迄行的遮住户啦拢会当出入方便啊，救灾方便安尼啊，这是咱的最大的用意，就是咱退缩。即马限电古迹嘛，要注意防火这个事项啊，咱维护咱限电古迹的迄个种的完整性，支付部分的迄个经费来到支持安尼，啊，连工来做这个绿美化，互咱的限电古迹迄个种的迄个种的价值性更加提升起来，较有可看性。固定的部分住宅部分目前已经大概已经花费50-60万了还有一些部分要代捐，像门诊之类的，还有那个减粮的部分然后还有一些部分还需要各方人士来认养来帮忙这样。